台语歌王蔡小虎率领群星粉丝搭双城观光巴士畅游快闪台北景点，暌违三年，8月12日将在台中举行五虎生风，引猴丧猴力演唱会。首度站上台中舞台，蔡小虎既紧张又期待。一路上，小虎哥卖力的宣传，粉丝们一起搭乘巴士到各个景点同乐。办了演唱会，更为台湾做了观光外交，真的是一举两得啊！ETV 新闻网采访报道。